库珀和他的妻子是第一对发现新西兰的夫妇。他们在征服一个未知的世界，一个巨兽徘徊的野性世界。在库珀的带领下，新的一批波利尼西亚的探索者乘着巨型独木舟越洋来到了新西兰。那里有库珀所说的资源丰富的岛屿，一座座岛都被既湿润又清香的泥土所覆盖。他们把这个地方命名为奥提亚罗娃，意思是被白云所笼罩的大地。这些勇猛的探险家则被称为毛利人。踏上新西兰海滩是幸运的一刻，这一刻后来成为一种祭祀仪式，是一种表现和敌人斗争以及驱逐恶魔的祭奠，同样也是一个呼唤神灵保护的仪式。8000万年前，当时的澳大利亚和南极洲是连在一起的，但是整个大陆的一角突然从版图中分离出来，并渐渐飘向南太平洋。犹如世外桃源般的新西兰因此形成。在这个与世隔绝的地方，岛上的动植物也是独一无二的。当中世纪的欧洲正在巩固它的强权地位时，波利尼西亚人在地球的另一边发现了一处人间仙境。库珀描绘的天国已经被他们发现了，现在他们身处在天国之中，更有了依照他们自己的设想来改变天国的想法。他们认为建立现代的农业和园艺业会在历史上书写浓重的一笔。他们从家乡携带了热带植物的种子，把它们种到了新西兰。他们希望将新西兰的荒野转变成能够耕种的土地。狗肉和波利尼西亚鼠肉都是毛利人的主要肉类食物。在毛利文化中，波利尼西亚鼠是神圣的。除了蝙蝠之外，毛利人以及他们驯养的动物是世界上第一批在新西兰土地上立足的哺乳动物。他们来自一个文化先进的社会，他们有创造力又十分专注。毛利人占领与世隔绝的新西兰的故事，是人类不断探险、勇于发现新大陆的探索过程的缩影。毛利人渐渐意识到，他们发现的新世界比之前生活过的任何岛屿都要大。事实上，新西兰的面积比所有波利尼西亚人占领的岛屿的面积加在一起还要大。继续向原始森林内部前进的话，他们将会遇到最强大的对手，他们一定会被吓得魂飞魄散。这是新西兰鹰，它是这座岛上最凶残的肉食动物，它的翼展长达3米。如虎爪一般大小的鹰爪可以掐断一只恐鸟的脖子，而恐鸟的体重通常是它的体重的20倍。而且它还十分擅长捕食双腿行走的动物。当它第一次见到人类的时候，这只空中霸王开始了和人类的较量。它以每小时80千米的速度扑向猎物，
这只可怕的猛禽连续几天不停地在捕食。毛利人知道他抓走人类后是要给他那贪得无厌的幼鸟喂食。恐怖的新西兰鹰彻底摧毁了毛利人的理智，他们感到十分恐惧，把他的画像刻在圣石上。他们畏惧新西兰鹰撕心裂肺的叫声，他们知道新西兰鹰的叫声就是死亡与战争的预兆。人类对于新西兰鹰的恐惧已经在灵魂中根深蒂固。这一切都源自古代祖先恐惧的遗传。那时，他们总是听凭可怕的肉食动物摆布。非洲是人类的发源地，人类一诞生就拥有了害怕的天性。300万年以前，人类被肉食动物捕杀的数量远远多过他们所杀死的动物的数量。这是人类进化中的南方古猿的时期，在那时候，最早的人类每天都要面对怪物的袭击。他们生活危险，生命短暂，每天所关心的只是如何生存下去，结果他们只是考虑今天，而从不考虑未来。突然在某一个阶段，他们的大脑开始工作。这些极易受到攻击的动物具有了制造工具及武器的能力。大自然中力量的天平慢慢地向人类倾斜了，人类也从其他动物的猎物转变成猎取动物的猎人。非洲是一块无情的狩猎场，在几百年之后，动物开始惧怕人类。人类变成了陆地上最强悍的掠食者。毛利人忽视了这里与波利尼西亚的气候差别，对于已经适应热带气候的毛利人来说，这里的冬天将会是一个痛苦的体验。他们带来的大多数农作物都枯萎了，因为这些农作物无法适应新西兰的严冬。早期生活的几年条件非常艰苦，毛利人一直都处在饥饿的边缘。如果他们无法适应，就只能等死。啊，这么快，萤火！尽管有能力可以吃狗肉和圣鼠，但大多数毛利人只能靠吃蕨类植物的根来生存。除此之外，新西兰还有一个从未被发现的食物源，它比波利尼西亚的任何食物都要大。毛利人很快就发现，他们所处的大陆上的动物都十分的无知，这些与世隔绝的动物根本不会反抗已经具有捕猎经验的人类的捕杀。毛利人十分喜欢吃一种动物，那就是恐鸟。恐鸟蛋是鸡蛋的100倍大。恐鸟的腿和牛一样粗。与其他动物不同，恐鸟不会对人类的进攻产生恐惧，因此它们成为最容易受到人类攻击的目标。
红鸟是毛利人必不可少的食物。经过一段艰苦的时期，毛利人在这新大陆逐渐昌盛起来。由于红鸟所产生的能量，毛利人的人口数量骤增。毛利人熟练地运用地下的烤炉烹饪红鸟肉，但他们只会吃掉腿部的上三分之一。剩下的部分则被堆积在一起，或者拿来喂养日益增多的野狗。在这样大的一个占领地，每40人在20年中就会吃掉10000只恐鸟。也就是说，每周要吃掉10只。这里曾经是天堂，但人类最终是在为自己制造麻烦。恐鸟一年只下一次蛋，而且每只幼鸟需要7年的时间才能够性成熟。恐鸟的繁殖速度无法跟上毛利人捕杀的速度，因此它们将会灭绝。恐鸟的骨头被埋在浅土之中，仅在100年之中有50万只被屠杀，11种恐鸟已经灭绝了。现在世界上又少了一种稀有的野生动物。由于恐鸟这个食物源的消失，新西兰鹰也会灭绝。但这远远不是故事的结局。毛利人不知不觉中已经释放了一头怪兽，生态炸弹。当毛利人到达之时，他们也带来了老鼠。21种第7鸟类在这种老鼠的利齿下灭绝了。鸟类发现他们已经无处可去了。但最糟糕的情况才刚刚开始。在毛利人不断捕猎恐鸟的过程中，南岛中超过一半的森林被烧为平地。